大家好，我是老船长啊。台北股市啊，今天收在平盘左右，但真的是如此吗？当然不是嘛，对不对？各位看清楚了啊！台北股市早上来了一个怎么样？莫名其妙的冲高啊！这个应该是看作空头反弹，听得懂吗？老船长，为什么是空头反弹？那你们每天看小弟的节目，我都有给你看王冠 AI 系统吧？老船长啊，不过我们都不相信，没有关系啦哈，你信不信无所谓啊，最后你要付出代价的，真的吗？老船长，你不要吓我啊，我没有吓你啊，请你看好啊，来，今天手指头动一下，有没有？台北股市叮咚，有没有看到？当然还是在空方架构。从这一天开始，我在节目上就讲，你们要注意了，台北股市短线翻空了。当然啦，很多人不以为然，对不对？你那什么王冠 AI 智慧系统，我才不信呢。然后呢，就开始一路空一路跌，对吧？那今天早上好大的胆子，向天借胆，有没有？开盘冲啊，对不对？要 V 型反转了，嘣细啊！各位，最高点跟最低点差了多少点啊？100多点了，看到没有？我是指收盘啊，当然最低是到这边啊，不管，我们以收盘来看，对不对？这个相差100点了。换句话说，这边去买的，通通都怎么样？套牢。没有错吧？空头市场反弹是站在卖方。我们以台指期的角度来看，甚至选择权、周选择权来看，那早上冲这么高就是空啊，对不对？再讲一次，空头市场反弹站在卖方是给你逃命用的。结果呢，你把它来怎么样？全力做多。当然啦。你的老师 ，your teacher 要大买 AI 嘛，对不对？那么大买 AI 的结果就是严重套牢。现在啊，台面上每一天只要有股票是涨停或大涨的，只要 AI 有很多股票嘛，那么投顾老师就会拿它出来表演。举例2421，今天涨停锁见准，对不对？投顾老师就会表演这一支。那没有涨的，甚至跌的，就没有人表演。等一下我会讲人家做生意，对，小弟做公益。那你有见准吗？如果没有，甚至你根本没有大赚，你前面套了180档，他也没处理，因为他一直叫嘛。其中有一档是叫到见准，可是你刚好没有钱买，怎么办？那你参加的就是诈骗的投顾老师，你可以跟主管机关来检举他。那我们来看。见准，请问一下，它有突破这个高点吗？也还没有。最近股票都有这个特色。那散热的最强没有错，可是你看广达有没有？广达有过这个前高，一样下来。那见准呢？明天只能够涨，不能够跌。如果它明天就跌的话，它也没有比广达强哦。广达至少已经略过前高之后才压回的，但那都不是重点哈。这种股票150几块，本益比也是过高了哈。大家不服气啊？你懂什么 AI 啊？怎么样？那我请问一下哈，480块钱的 NVIDIA 叫做辉达，对不对？跌到上个礼拜五只剩432，最强的是辉达 NVIDIA 吧？难道是你见准吗？那不是叫见鬼了，对不对？不可能嘛！所以最强的辉达 NVIDIA 从480有没有跌下来反弹，再下432？那今天晚上辉达会不会涨？我们先不要管它，我只是告诉你，连最强的，听说毛利率高达1000%的，比如说它的成本只要100块。它可以卖到多少？这个1万块，10倍，有人在抢，没有错啊。所以礼拜四这个我们还在睡觉的时候，礼拜四会开盘嘛，但是还没有开盘之前，在睡觉的时候要公布辉达的这个财报，
不用公布啊，一定是并变狗非常好啊。那请问一下既然一定是非常好，好到不行了，小朋友都知道啊，为什么辉达的股价从480跌到432？这里面有一个很大的可能性，就是大家都上车了嘛，对不对？连小朋友都上车啦。美国股市也是一样啊，谁都知道礼拜四公布一定是超级好啊，都跳进去了嘛，对不对？那谁来拉？这样问题就来了嘛，对不对？我不是常讲一个故事吗？那个老鼠在开会啊，说要在猫的脖子上挂一个铃铛嘛。有一个最聪明的老鼠，他说这样子猫来的时候，当当当当当当，对不对？哎，我们就知道猫来啦。大家说这个主意很不错这是天才老鼠想出来的。但是问题是，谁来挂这个铃铛啊？哪一个老鼠敢去猫的脖子上挂铃铛？那不是自寻死路吗？老船长，这什么意思？就是告诉你啦，大家都上车啦。那请问一下，谁来拉？对不对？伟创上个礼拜四、上个礼拜五2天加起来，外租干了将近8万张啊，7万多张啊，对不对？那伟创有没有跌下来？有啊，今天有谈啊，对，没有错啊，伟创从这边下来的对不对？那这7万多张谁接走了？对不对？很多是散户接走了。好了，那你散户那么喜欢，我都给你啊。那接走完以后呢，还有谁来？没有人就下去了嘛。所以我侧标写得很清楚在这边注意看AI 的散户你要小心了，因为什么？因为暴风雨前的宁静现在看起来没什么跌啊，对不对？广达今天跌的比较多一点广达比伟创要绩优你们要搞清楚早上呢涨这样子，一堆人又进去，想说待会当冲嘛，对不对？把它冲掉，拉到这边，甚至涨停锁发财了，来当冲。很多投顾老师不是叫你们当冲吗？对不对？然后怎么样就套牢了。那这最高跟最低套多少钱？自己算一下，大概有10块钱了。那广达是这些 AI 个股里面的头那老板林百里是台湾的现在的首富为什么股价涨翻天了？对不对？就因为尬到一个 AI 的题材。当然呢，林百里先生他很有眼光10年前他就说他要往 AI 发展，这个我们要给人家举大拇指，对不对？但是那又是一回事现在 NVIDIA 是赚最多最强的人家说NVIDIA 吃肉，台湾的这些厂商叫喝汤你听得懂吗？有没有可能人家吃肉，我们也跟着吃肉？不可能，你听得懂吗？所以 NVIDIA 从480可以跌到432，上个礼拜五收盘，你台北股市的这些股票，你比 NVIDIA 还要强不可能嘛？所以你看，几乎都呈现怎么样？压回嘛，对不对 ？NVIDIA 也压回嘛，你广达也压回嘛，对不对？技嘉也是压回嘛，3231，再给你看一次，伟创。也是压回嘛，对不对？英业达，对不对？也是小压回嘛，大家都在等嘛，等礼拜四嘛。当然这里面也有冲出去的，像2421建准好强对不对？这个上涨没有量，小朋友都看得懂嘛？看了没有？下跌有量，上涨没有量嘛？这明天可能又要下来。所以你要注意我个人认为NVIDIA 的这个财报公布没有什么疑虑，就是很好2个字讲完了。它现在有公布跟没公布是一样，就是很好。所以大家来看，以现在 NVIDIA 的股价，它这一波从480跌到432，我认为它很有可能会往下破。为什么？它如果往下破的话，可以把一些浮额清洗完毕，然后怎么样再上？因为毕竟 AI 是未来的怎么样一个大趋势嘛，我从来没有看坏。所以我跟大家讲，包括我的会员，不要急等跌完了包括台湾的这些 AI 股，融资减得很少里面一堆融资散户坐在那边等着坐轿你看我们这个上个礼拜五对不对？伟创跌停板，我们不怕跟进去抢，因为这个跌停板打开来嘛，大家跑进去，现在小赚好高兴了，对不对？你就看嘛，未来谁要把你们拉上去？那外资很坏的外资手上股票特别多嘛，他再往下一打，
他看融资大减以后，人家才会再拉。好，所以你要注意咯。我再讲最后一次啊，最后一次啊 ，NVIDIA 可以从480跌到432，它最漂亮就是往下灌呢，把浮额清洗之后再往上拉，你才能够过前高嘛，480。各位懂意思吗？台湾的 AI 这些个股也是如此啊。好，这是有关于 AI， 所以我就散户要小心了哦，你不要每一天你的老师，比如说带你买的是伟创，我们看一下来。3231啊，你的老师带你买的是伟创嘛？伟创现在还在王冠黑嘛，对不对？或是他带你买英业达2356嘛，有没有？那今天表演别致有涨的嘛？因为为什么？你的老师全都叫了 ，AI 他叫了7、8档了，今天建准涨他就讲建准了，对不对？励志涨他就讲励志啊，反正呢，他就是 AI 的个股全都叫。一定有涨的就拿出来表演。那你在看他的电视节目，你明明套了很多 AI 的话，那你就知道你参加的是金光党投顾老师啊，他就是用这种方法来骗会员的。你当初就是怎么样，像猪脑袋一样被人家吼里起的，你也不要怨天，不要尤人啊！你看小弟的节目，我告诉你真相，要跑的人你要赶快跑，尤其是那个反指标，一旦大买 AI 就不涨了，反而还跌，大家都知道吗？空翻多，然后要大买 AI 挂掉，对不对？后面还要再跌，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好，台积电今天跌破了所有的均线了，各位看一下，几乎了啊，这一条不要看了啊，看了你心脏病会发作哈。那么它下来要补这个缺口哈，这个是非常正常的啊，这个缺口已经快要补了啊。那你看台积电，我们的指标什么时候告诉你的啊？这在清朝时代啊，我们的指标就告诉你台积电翻空了，你看清楚了没有？哇，什么烂指标啊，对不对？它还要反弹啊，要 V 型反转啊，老船长啊，不准啊，对，是，哈哈，输死你！啊，再买嘛，你多有钱，你可以买几张台积电。所以主力敢不敢拉台积电？不敢，包括外资在内，外资的力量都没有办法，因为台积电只有2个字，叫做趋势。所以你看台积电在大跌，你就应该知道全世界的景气在往下走啊，因为它是全世界第1名的公司啊，大家都要跟他要订单。那只有一种情况，我们不需要跟你要订单。来，你告诉老船长什么情况？对。就是全球总体经济不好的时候，那个末端需求啊大跌的时候，就怎么样？台积电你就算是神也没有用啊！你就算是再高端的，给你2奈米什么最棒好不好？做出来的东西没人要啊，那自然就怎么样？要跌。再加上现在8奈米的已经生产过剩了，因为你知道我一直在讲中国大陆的地雷一个接一个爆。
什么恒大、碧桂园啊、远洋啊，什么啊，一个接一个。我告诉你哦，现在他们最多就是只能用拖的方式。中国大陆当局啊，他可能也不想救，他不会想要救股市，因为救股市你要把人民银行的钱拿出来救嘛，那变成国力衰落了嘛，对不对？那习大大要保政权，他宁愿国力要强大，他不能够你股市跌到2000点是你家的事，台北股市从这个8000点涨到18000，对不对？中国大陆股市还在3000那边晃，你咬它，他根本不在乎股市的，所以陆股今天再破底很正常啊。我认为人民银行不会出来救这些，因为后面太多了，连环爆，那救不完，你懂吗？只能够用拖的方式，看能不能拖过去。碧桂园现在开始用拖的方式，那我认为那个没有什么用了。这样各位懂我的意思？只是怕老百姓出乱子啊，先安抚的方式而已，好不好？那我说过，中国大陆这么大的消费市场挂掉了，他们现在叫做停滞性的通货膨胀。有学过经济学的知道。停滞性的通货紧缩，对不起啊，我更正，中国大陆是停滞性的通货紧缩。那通货膨胀大家知道很危险嘛，所以美国一直在怎么样？它一直在升息，把钱收进去嘛，对不对？那中国大陆你在升息，中国大陆在降息，为什么？中国大陆是要把钱放出去，要活络经济嘛，各位懂意思吧？因为它经济是停滞，大家都不消费啦。那停滞性的通货紧缩是经济里面最糟糕的，就大家也都不花钱了，然后一直往下扯，叫做停滞性的通货紧缩。政府啊，其实放再多钱出去也没有用，因为根据货币学的原理啊，你放再多的钱，最后会流落到怎么样？这个所谓的凯因斯陷阱，没有用啊。你听得懂吗？有学过经济学、货币学都知道我在讲什么。好，那不重要，反正就是告诉你2个字：完蛋就对了。那一个这么大的消费市场完蛋，然后你告诉我说哇 AI 多好多好多好，各位你觉得有可能吗？当然现在没有在大跌的时候，你们都不觉得，等到真正要发现奇怪，对啊，炒得很高很好啊，就后面营收 EPS 怎么都没有反映出来啊？因为真正吃肉的是谁？是 NVIDIA， 它订单满满嘛，收了一大堆，又把价格抬高到10倍啊，还是有人要抢啊，对不对？尤其是中国大陆要抢嘛。因为拜登拜老头说你明年要禁止，大家赶快抢啊！世界的王储有没有？那沙烏地阿拉伯那些王储，他们根本不懂经济学的嘛，在那边拼命抢，他们就是靠石油发迹的嘛，就是所谓我们常讲的什么？对啊，就土财主嘛。哇，大家拼命抢，哇，肥了美国的 AI 的 NVIDIA。那台湾当然不错，台湾可以喝到汤，好，肉汤是一定有的 ，EPS 营收会增加，但是有没有办法像 NVIDIA 那样？当然没有办法。所以你们要小心了，外猪哦，它不是一只真的猪啦，它可以2天卖了快8万张的伟创，代表怎么样？人家不知道 NVIDIA 财报很棒吗？所以有时候你要反向思考哦，这些股票它往下灌哦，其实对未来是好的。那个时候我就要出手大买，我现在不会大买，因为是空头老叔啊，翻多大买，我们去买稳死，那反指标你知道吗？果然神准，一买就不涨了。对不对？你看台积电叫做跌这样，台积电是不是 AI 概念股？我问你们是不是？当然是嘛！台积电都死成这样子了，为什么？趋势力量没有人敢护台积电，但是小股票，大家可以弄一下玩一下，对不对？所以主力他现在炒股票就是要2个字：题材嘛。你不觉得现在的股票市场跟以前不一样？现在股票市场是你 EPS 再好，你本益比再低，没人买啊。人家要炒的是什么？就是题材，所以才会造就怎么样？那个没有什么赚钱的，哇 ，AI 公司炒得乱七八糟，那怎么上去？我说过 ，EPS 营收交不出来，你就要下来。当然，里面有很多是很好的公司，我也承认啊。比如说你像这个广达，对不对？广达人家很赚钱啊，没有错啊。上半年已经赚将近半个股本啊，很棒啊，真的很好啊。对不对？但是有些就真的没有那么好哈。但不管好与坏，广达今天有没有？它也是跌嘛，有没有？跟 NVIDIA 一样，也是要下来嘛。所以你不要去急，懂不懂？你要等它融资，你们去看个股啊，太多我没办法讲。融资很多的，你就先不要进去买啊，那个会杀融资的，懂不懂意思？现在是在跌势哦，不是在涨势。在涨的时候你随便嘛，有没有？创完新高压回来，这叫做新高了，好不好？你说我下去买，跟他赌过新高，你讨个派，
头壳坏掉。好，那另外我们刚刚看到台积电，我们再给你看一下联电，来2303，8奈米啊，现在已经怎么样过剩了？有没有？联电你家很有钱，从这边开始有没有？有没有这个王冠红开始，王冠黑？你再买，我看你多少钱嘛？联电也是大股本的嘛，再买嘛。这些人其实他不需要花这么多的时间跟金钱，有没有？这样套到死为止，把自己套到死啊？为什么没有安装我们的系统？还有呢，这个每天盘中连线大老师有没有跟主播讲哦？你一定要，大家都没有注意哦，大家都没有注意啊！每次都跟人家讲，大家没有注意，只有他注意哦哈。这一支叫2454，叫人家去买联发科，联发科已经翻空6个交易日还搞不清楚状况，有没有？联发科能买吗？当然不能买，它这个只是反弹而已哦，反弹要站在卖方要逃命了。为什么？因为联发科我说过它是白牌起家的，对不对 ？CPU 那中国大陆现在这种消费叫做停滞性的通货紧缩，但它不消费的，联发科一定不行的。这么简单的一个道理，哇！盘中连线大老师在胡说八道，要买联发科，他的会员应该套死在联发科，就是特别会员，有钱人嘛，对不对？参加大老师，对不对？细连常识都不知道，不要讲知识了，对不对？好，再来是鸿海也是一样，鸿海也是每天叫人家买啊，对不对？哎，鸿海，我们把它放大一点啊，来，啊不用了，直接看了，没有什么时间了哈。鸿海也是怎么样，王冠黑的哈。我主要是要让你们知道这些股票，包括金融股也是一样，啊，也是王冠黑。然后你们熟悉的2344啊，华邦电王冠黑，2409啊，友达面板也是王冠黑。那请问一下，这个低润难道 AI 不需要用到低润吗？对不对？然后你们说 PCB 里面的3037的星星也是王冠黑，所以你会发现啊，几乎都是王冠黑啊。在这种情况之下，重量级的还有大家散户人手一张的，现在他们都不讲这些股票，都跑去讲那几只嘛。对，今天都讲建准嘛。好，所以你要知道，你未来的趋势，好，就是老船长讲的，中国大陆是最大的消费体系之一，好，尤其是世界第一、第二大，它已经挂掉了，叫做停滞性的这个通缩啊，通货紧缩，不是通膨哦，停滞性的通缩。这是最危险的，在经济学上面来讲，好，那么整个消费市场会往下荡，管你什么 I 都一样，懂吗？短暂已经喷出过了NVIDIA 的财报大家都知道了嘛，对不对？现在就是筹码战，融资太高了，必须要杀，散户都坐在上面尤其是空头大佬叔翻多大买 AI， 你们要小心了。反正指标已经告诉你了，这是很危险。你现在手上是不是都套牢一堆 AI？你参加哪个投顾哪个老师，除非你参加我嘛，对，我们没有 AI， 我要等到 AI 血流成河的时候，杀融资断头的时候，我会带会员下去捡便宜。那现在当然不是这个时候嘛，各位了解意思吗？当然啦，你们有 AI 的人看我的节目会不以为然，我其实不在乎啦。我如果说做到这个地方来不讲真话，那用 AI 来招收会员来骗，我做不到了。我随便发个扣讯啊，现在买进建准了，反正知道大概快涨停了啊！各位观众你好，看我的会员都买建准，你看建准涨停，这种下三滥的事我做不出来所以说我希望你帮我的节目锁定，帮我按赞分享等到这个真的下来的时候，我希望里面没有你啦，好不好？你的那一桶金上班赚来的，退休金赚来的，很辛苦，我希望没有你。好不好？那你看我的节目，愿意跟着我的步调走的人，那将来那个好可以保你全身而退的，那没有问题。那要跟我对坐不相信我的，那他最后去找他的老师也是没有用。各位懂意思吧？那当然，如果你今天看完我的节目，你心里很担心甚至还有很多股票我没有讲到的你担心你的股票已经很久王冠黑的话，那你打电话进来我的助理。我有很多的助理嘛，他们会怎么样跟你加赖，然后呢，请你把你那些股票，只要有10档你就传来，反正现在很方便嘛，用赖传进来，我们呢会拍照给你看，传给你看你的股票现在是王冠黑还是王冠红。那当然了，我限制10个名额，不然一大堆那怎么办？今天我服务10个名额，看完节目打电话进来，你不要客气，这个是免费帮你做服务的。所以我一直说你桌上要有一台王冠 AI 智慧操盘系统嘛，你到现在还没有，所以你今天必须要打电话进来，没有打电话进来的，我也没有办法服务你，对不对？5、4，打电话进来不要客气，现在开始拨打。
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